真正的生活品味要由细微着手，选择设计时尚独特的照明用具及灯饰是其中一个方法。要找到有特色而富创意的灯饰，不妨参考一下以炫目光芒为主题的第五届香港灯饰设计比赛的入围作品，既有方便储物名为发光石的灯饰，又有灯帘雾化器的北极光，令室内空气更加清新。香港设计师的实力不容忽视，业界有不少创意人才发展出本地原创的灯饰产品。真明丽是香港照明用品公司约40年前以圣诞灯饰起家，到 OEM， 近10年前开始建立自家品牌，更研发出一系列的国际专利产品。中意用嗰啲灯光嘅话咧，呢种算系大家都知道嘅，无论系香港或者系大陆、澳洲啊、亚洲嘅地方都系嘅。零售市场咧，我哋就慢慢建立我哋自己品牌。不久嘅将来咧，将呢个品牌咧打响佢。为迎合市场对节能环保灯饰的需求，真明丽近年着力生产 LED 灯饰。LED 寿命又长，最环保嘅产品。香港消费者咧慢慢开始接受 LED 噶啦，好多商铺咧已经系用紧 LED 做照明，着灯咧超过12个钟嘅话咧 ，LED 真真正正咧你系享受到嗰个悭嘅好处。LED 产品省电、节能、减碳，是新时代绿色照明的首选，而在应用上渐渐成为一般居所照明的新趋势。在 LED 的照明上，我们现阶段要处理的问题就是跟传统光源来做比较。那我们会加入一些新的技术，比如说怎么样让 LED 更亮，怎么样让 LED 更节能，怎么样 LED 能够更便宜。那这样子我们就能够取代传统的照明。LED 在照明的普及上很有竞争力。当你一个 LED 可以在帮你节省5%的电力的时候，那这样子你就会想要去置换家里的光源，所以这样子 LED 的市场才会出现。今年的香港国际秋季灯饰展已经是第13届，破纪录的汇聚了超过2100家来自全球的参展企业，其中焦点是 LED 照明，它们既环保又多用途，无论商用及家用都同样适合。环保灯饰的发展潜力庞大，来自日本的著名相机和复印机等产品制造商李光3个月前正式推出了灯饰业务，生产商用 LED 光管，公司更是第一次在日本以外的地方参展。We want to start a total exhalation business in office to achieve that LED light is our important first step. We know Hong Kong Lighting Fair is number one show. It's very good opportunities to exhibit our technologies to the world. 香港国际秋季灯饰展属亚洲第二大，除了有多家著名灯饰品牌参展外，更首次迎来了芬兰、瑞典及开曼群岛的企业，来自世界各地的买家可以参观和采购各式各样高素质的灯饰。